我不管你怎么处理这几个人，这笔货你不用再管了，因为这笔货是老板的，不是你的。你不能拿着不属于你的东西去交换你喜欢的东西，对吗？我换什么东西啊？这他妈是我钱，钱，钱吗？对你而言是这样的，但对于老板来说，这两个人被绑架，完全是因为你的失误，对吧？你必须要为自己的失误付出代价，你不应该让老板替你买单，对吧？ 我已经说了，我一定会把这货抢回来。且不说你能不能把这批货完好无损的抢回来，你就这么一出一进，很容易被公安发现的。靠！ 我给老板打电话，没事儿，让老板听电话。没在老板这儿啊，我在你妹妹身边呢。我妹，你们把我妹妹怎么着？ 都已经给他们谈好了，先把货给他们，然后我把我妈安全了以后，我马上把货就能抢回来。你干嘛？你干嘛拿我妹妹威胁我？好，你等着，真行啊！你们拿我妹妹威胁我是不是？你把脑子换不换？啊！不要！不能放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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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等你们真正抓住他了，我会回答你所有的问题。不需要你的回答。但是有人需要知道真相。九年了，你和晨曦都欠他一个答案。这姑娘还有鹏鹏，清明两天就交给你了。说实话，秦队，我倒是真是挺希望江淮这小子有点能来这儿。放心吧，秦队。是小鹿告诉我你在这儿的。明天的行动我得参加，毕竟那200万的赃款是以我们督察处的名义查扣的。啊，还有就是，小冯，他和我在一起工作了好多年，所以我希望明天的行动我能够参加。那会儿你还小，你哥跟我说，过去的事儿就别再跟你提了。其实他一直憋在心里，最过不去的就是他自己。了解了大概的情况，我也明白他为什么一直不肯对我说。小蕊啊，你哥这都是为你好。是啊，只要不知道爸妈是替我死的，我就可以一直心安理得地活下去。我哥也一定觉得自己在忍辱负重，就不知道这样他心里会不会舒服些。可是还能有什么好办法呢？可是他凭什么？还有你，你们凭什么这么自以为是？凭什么能随便决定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对我好的？人嘛，不都是这样的吗？这次布控，西关这边我是行动指挥之一。如果你不信任我的话，你还想参加这个行动，你就不怕遇到一点什么意外吗？我相信你。不管你曾经在龙华路扮演的是什么角色，我还是相信你。还有小鹿，晨曦的妹妹。其实你们和我一样，只不过就是想把事情的真相给找出来。一直没有时间谢谢你。放开。啊，冲到病房要杀我，您是为了救我才受的伤。其实那天房间里好几个人，谈不上只为了救你。那也要谢谢。枪和装备在你们市局应该就能领，我们对集合出发的时间是2点。啊，那天你醒过来的时候说什么是你犯了错之类的话，你说的是梦话，还是你真的想起来了什么？我不清楚。整个这段时间，梦和回忆对我来说都是一个样。
陆哥，哎，我那预案怎么样？有问题吗？来，跟我来一下。陆局，嗯，你去吧。好。我以为谁呢？神神秘秘的，我那预案看了吗？怎么样？预案没问题。 不过，我有个建议，啊，我希望你去负责总队和支队布控探组之间的对接与联络。不是，你听我把话说完。我不是想把你锁在保险箱里边，明天的行动关系到市局一位督察的生命安全，不能出半点差错。你也知道，这布控行动常常会出现意外。 所以我必须确保总队和支队之间完全无障碍的沟通，这就需要一个对两方面情况都非常熟悉的人来把控。你是最合适的人选。陆局，这是市局给我下达的命令吗？我说了，这是我个人的建议。行，市局的信任我心领了，但是恕难从命。 出行动前，可千万不能胡思乱想。门开着，我敲了，你没反应。其实我没想什么。看你出神的表情，不像是什么美好的回忆啊。 找什么事儿？我知道你看不懂，就不跟你打哑谜了。自从你复职之后，不是遭受重度击打，就是被毒品渗入器官，这对你头部的影响都是负面的。这是你前不久刚做的 X 光片，显示 A 弹片的位置发生了位移。还是没听懂。 你颅内的弹片朝这个方向越扎越深，这里是间脑，如果扎穿这里，你很有可能会死于颅内出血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如果没死的话，我是会想起来过去的事儿呢，还是彻底忘掉所有的事儿呢？我跟你说的这个问题，要比失忆严重的多。 那就是会死吗？我还真想过，714那天，如果当时就甭管好歹，至少心里落个明白。可是你看现在呢，倒是没死，什么都不明不白的。 要真的一心求死，有很多比在第一线摸爬滚打更快的方法。没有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是在拼命，只是为了找一个心里明白的办法。但是话说回来了，人迟早有一死，对吧？ 川哥，明天早上中市口的行动，就秦队他们队去啊。
别多问，服从安排。嗯。干什么去？厕所的那边。谁说我上厕所？想吃什么，想用什么，我让兄弟们下楼给你买。想睡觉，里面不是还有一张床的吗？干什么呀？这是。 秦队没跟你说呀？从今天晚上到明天，你负责看护里面那个家伙，得保证安全，知道吗？我知道啊，可是他没告诉你，我晚上得回去帮他喂狗吗？狗？嗯。什么狗？一只黑背，它叫鸡锤，是个退役的警犬。狗饿一顿饿不死吧？拜托。 鸡锤一天就这一顿饭，好吗？而且你一天不带它下楼方便，你想憋死它呀？你知不知道这种受过训练的狗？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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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说不过你，好吧？小王，到。送咱们小姑娘回去喂狗。是。喂完赶紧送回来啊！好。 现场有没有发现嫌疑人？没有发现，没有发现，暂时没有发现。秦队，要不要我给你续一杯啊？ 太敷衍了，你下一秒就会死了。
如果你想着这句话的话，你会觉得无聊就是还好。这都好几秒了，我这不还活着呢吗？嗯。当警察出任务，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，慢慢的你会记不住是第几次了，你也会慢慢的没有抗拒，连害怕都不怕了。你会觉得自己是个老手，因为你每次都能平安归来。你会觉得自己无所不能，没有你控制不了的情绪，没有你摆不平的局面。然后你就开始无聊，甚至你会觉得百无聊赖本身也许就是一个人成熟的标签。金凯，你说我是不是也算那种经历过一些风浪的人了？我这头上的伤才刚好。那是二对一，枪对刀，算不上危险。我明白你说的那种感觉了，就是既不亢奋，也不倦怠，气定神闲，心如止水，对吧？哎呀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做好准备。我觉得我准备好了。就不怕我突然变卦呀？你是精神病，变卦还需要理由吗？你这么说话就太不友好了。不过你说的对，我确实没理由变卦。现在带上钱，交易地点改在灵荫桥桥底下。时间，我相信你一定会尽快的。不过我无所谓，我可以给你留出充裕的时间，好好在肯德基吃个早餐。他就在这附近啊！你傻，有音乐，不用来这也知道。指挥中心，指挥中心，我坚持，你们听到通话了吗？收到，西关支队由你负责指挥，我和特警已经出发了。了解，请所有探组跟随我们，注意保持车距，动起来，走了。您是病人的朋友？应该说是我哥的朋友，不过也算是我的朋友吧。秦队，秦队，我是监听组，留个尾号8387的手机号，再反复给你拨打电话，要不要监听啊？不用，我私人电话。你别动了，你主人真心讨厌死了。不过我不承认，
可以给你留出充裕的时间，好好在肯德基吃个早餐。你们有没有觉得，单凭电话里的背景音乐，也不能确定是肯德基啊？你一开始就说对了，江淮就在那附近盯住，所以这个最终的交换地点，应该不是龙门桥。这种路径单一、人流量小的地方，他跑不掉的。我西关秦池，请求跟指挥中心录取通话。我录正刚，什么情况？我们现在认为，人质的交换地点不应该在龙营桥，嫌疑人可能就留在城里，最终的交换地点还会改变。你这么想有什么依据吗？没有依据，只是猜测。因为这个地方只利于我们布控，这个人非常狡猾，他不可能犯这种低级错误。就算我相信你的经验和直觉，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就可以掉头回去，等他进一步跟我联系。如果我们不能按时出现在龙营桥，不管最终交换地点在哪儿，这都会激怒嫌疑人。你考虑过冯潇的安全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继续去龙营桥，但是能不能请总队的大部分人往城里走？你是带着钱去的。整个布控行动是以你为核心来运作的。如果因为临时人手短缺出现了闪失，这个责任谁都担不起。听好，必须保持共同行动，请求驳回。随便吧，我都习惯你不按套路出牌了。我胡一彪，西关支队的兄弟，收到回复。秦池，全体掉头，返回第一布控地点。收到，是分队吗？只是分队行动。分队指挥是您还是胡队啊？想都别想，你要是不去，小鹿他爹非跟你急不可。我要是不去，上级也饶不了我。我不是你们队的。靠边停车。干什么？靠边停车。快走呀，干嘛呢？走啊，看什么看啊？凭什么是我呀？哎哎哎，别犯渴啊！这事还就得你办，你爹是不会生你气的，知道吗？秦队，我要哪儿做错了，你就告诉我，我改。现在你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你这不明摆着不想让我参与行动吗？咱们支队大部分的调度工作一直都是你来负责，现在我们两人都脱不开身，你告诉我怎么办？你就不怕我向总指挥中心报告这件事吗？那就得看你挑哪边站了。我对交换地点真的是疑虑，要不然也不可能把整个支队往回调。马上早高峰了，进城的车会很多，把主路和辅路都堵死了。如果地点再发生改变的话，总队的车也会被堵死。所以我需要我们的人，我需要你带着我们的人留在城里。你不是觉得我没准备好吗？现在又相信我了。我没有别的选择。Thank you.
那好的，保准到了，一块钱。那好了，请慢走。 陈蕊，你在这儿瞎逛什么呢？你就当我是遛狗呢呩。驱车总往里面看。我是问你为什么跟姬纯出现在这儿。我来找他。你怎么知道他在这儿啊？我在医院听校长他们在楼道里说的。 交通，我快到了。交换地点改了，掉头回金刚北站，三楼候车室。哎呀，要不要这么折腾啊？你知道我是个神经病，而且是手里有人质的神经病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往那边看。8点钟，一分钟我都不多等。好。金池，还是不是？ 你猜？我冒昧的问一下，就算是我们能赶过去了，那其他人能赶得过来吗？锦池，你们是想掉头吗？是的，刚刚。我这路况很差，你们先不要急着往北站赶，想办法尽量拖延时间。不能再拖延了，刚才电话监听你应该已经听见了。 8点钟，我们必须到。这一次到他半道上，会不会再换地方啊？这次不会了。中市口距离北站很近，就算是我们8点钟能到，那个地方会堵死。到那个时候，如果再换地点的话，双方都划不来。在没有增援的情况下，我绝对不允许你们冒险。这不仅仅是200万物证现金的问题，它还关系到冯潇的人身安全。听好了，尽量拖延时间和总队的增援行动保持一致。一致，这是命令。 拖延时间可能带来的后果，我们现在谁都没办法想得到。江淮自己都说他是个神经病。金少卿，我已经派我们支队的人提前在中市口附近待命，如果事先拒不封锁的话，人手应该是够的。也请总队的人尽快往那儿赶，事先外围不管。你是想告诉我你有先见之明？不是。领导，我汇报，情况是这样的，刚才小路带队回去的时候，秦池也不同意。 我也一直催着小路啊，打电话跟您请示，还不听啊！总之呢，现在一切以确保救援行动为首，咱别内讧啊！我不管这是谁的主意，也不管最后结果是什么，总之，带队领导和陆明佳都得承担责任。收到。兄弟们都到一层安检口了。我陆明佳，编一组，跟我到一楼大厅集合。制服组到安检口。你在这儿千万不要乱跑。
你们两个留在这儿备勤，看好他。走。是是。胡队，我们是我，任务布置完了吗？我们已经在一楼大厅集合了，你们到了吗？马上就到，一会儿胡一彪会接手现场指挥，你到安检口等着我，咱们俩一块拿钱进去。好，咱们先在这儿等秦队，你去搞一个整个车站的平面图过来。好。就按咱们之前说好的办。秦队，结构图。其他人呢？胡队接手指挥了。先给我报个时。现在7:47了。大队还有十几分钟到。江淮溜了我们这么一大圈，最后还是选这个地方。所以你觉得他还只是要钱吗？他肯定是觉得人流量大，想趁机拿着钱逃跑。不过我没搞明白，为什么非要在这儿当面交易？也许他是想借这个机会，顺便弥补一下之前的某个过失。各组注意，我秦池，江淮只说约到这个地方，但是到现在没有告诉我们明确的地点，我怀疑他已经潜进来了。那么现在我们的任务是逐层细致的排查，重点位置除了安检和候车大厅之外，还要重点关注饮水处、洗手间、无障碍电梯、餐厅、商业区这些人群聚堆的地方。同时我们还要注意的是员工通道、消防通道、后厨、仓库，以防他假扮成工作人员潜逃。